云神主播串台了，赵云可以带何不渊吗？他说赵云可以带何不渊，因为赵云的话是持续性输出，他的那个二技能还有大招他可以粘着人。韩信可以带何不渊吗？他说韩信其实带何不渊的话也行，但是对操作要求比较高，你必须得技能全中了才可以，因为说你技能一不中的话你何不渊的 buff 就断了啊。我们看一下何不渊的 buff， 命中敌人自身攻击力提高 3.2%， 持续6秒，最多可以叠加7层，万一你要是断了之后你就吃不到这被动了，不能断明白吧。吃杀之杖也可以，确保充能让他 CD 短一点的话可以带西风啊天空啊都可以。李白可以带雾切吗？他说不行，李白得要 CD， 你要带雾切的话伤害高，但是 CD 太慢了，别带雾切，带那个波波金了绿剑提升暴击啊比较好，他们要吃双暴不吃高攻击。后羿能带弱水吗？他说后羿带弱水的话也可以，但是后羿的生命值普遍比较低，不适合这个后羿这种纯攻击型的，后羿带飞雷了还有吃普攻的那种都可以，冬季白星也可以，普通攻击重击嘛。那李白带什么生物啊？他说李白自决斗啊，普通攻击重击，然后他主要是吃物理伤害，可以带两染血加两苍白，四苍白也可以，加物理伤害不伤悲嘛。他说李白带追忆可以，就是大招会卡，如果说你是高手的话大招用的少的话可以，但是两轮技能的话大招也能吃满，但一般的话那种有点卡手还是不建议去带死追忆。温迪能带 AK 吗？他说温迪不能带 AK， 带 AK 的话是点伤单人伤害，AK 这种不适合。你看温迪带什么呀？带喷子类的武器可以，对吧？放完大招直接喷群体伤害，虽然说伤害可能会比较散打的，但是它是个群伤，你要是 AK 的话不太爽。这就是原神主播串台的全过程。